那些年背着我妈偷偷买的玩具。你都买过哪个呢？大便发射器，这其实就是我们小时候玩的弹弓，不过小时候我们都是自己捡树枝做的，树杈加上橡皮筋，还有树上掉的树籽，就可以跟小伙伴来一场比赛了。现在橡皮筋变成了这种橡皮粑粑，拉起来感觉非常解压，准备发射。这坨粑粑太好玩了，要不是被我妈没收了，我可以玩上1万年。泡泡胶，8、9块8买了3根泡泡胶。我明明记得小时候2毛钱1根的，怎么贵了这么多？小卖部老板说这是升级版，吹不破的泡泡胶，你们信吗？认为会吹破的宝宝请扣1，认为不会破的请扣2。现在我们就来试一下，挤一些泡泡胶在吸管上，用你的洪荒之力吹它，这就破了。算了，我们给老板一个面子。这一次我们多挤一些泡泡胶，再吹一次。天了噜，怎么还不破？我感觉快要断气了。救命！救命！我不行了，只能吹这么大，一口气捏爆它，真的非常解压。点头啄木鸟，我妈说我又乱花钱，她不知道这是我买的学习神器。做试卷遇到不会的题，就把它拿出来，把这只啄木鸟拉到最上面，放手，它就会用它的嘴疯狂的除虫，像在敲木鱼一样。如果敲完还不会做，那就再敲一遍，再敲一遍。这样还不会做，那就说明这道题可以跳过了，等老师明天讲解正确的答案。风洞陀螺，9块钱一个，还挺贵的。可是班里很多人都在玩这个解压神器，外表看起来很炫酷，用嘴巴吹一下就能转动起来，还挺好玩的。我同桌说他已经练到6级了，我可不能输给他。盖子里面有磁力石，陀螺可以倒立吸附在底盘上。拿出我妈的吹风筒，照这速度，全班第1肯定是我了。疯狂的眼镜，小的时候特别喜欢偷戴大人的眼镜，但是你们戴过这种吗？能眨眼还能闭眼的眼镜，看起来非常好玩。我们也来试一下，原理就是这根绳子一拉，眼镜就能闭上。如果戴着它上课打瞌睡，老师是不是就看不见了？为什么我戴起来跟别人不一样呢？一只眼镜打不开，调整一下，好像可以了。我妈说很像村口的二傻子，真的吗？臭屁包，这个大家肯定不陌生吧？先用手捏爆里面的水包，趁你妈不注意快速扔出去。这个时候一股无法形容的气味就会弥漫出来，千万不要把它带去学校，不然你的同学肯定会说你放臭屁，班主任也会请你去办公室喝茶的。手抛变色球，拿在手上抛来抛去就能变色，真的不是我想买，都怪小卖部老板玩得太好了，勾起了我的好奇心。作为一个有求知精神的人，我肯定要买回来研究一下。真的可以变色，玩法也简单。有人知道它是什么原理吗？触电口香糖，外表长得跟口香糖一模一样，可当你用手拿口香糖的时候，就会触发一股神奇的力量。明明记得放在书桌上，不知道为什么被我爸拿走了，他罚我抄了10篇课文。有人知道为什么吗？纯印枪，我妈说这一看就不是什么正经玩具，我只是想知道电视剧里的嘴唇印都是怎么印上去的。这个嘴唇摸起来很丝滑，拿来我妈的口红给她化个妆。亲亲作业本，效果一般，如果印在脸上呢？ Oh my god！ 效果还行，在我妈发现之前赶紧擦掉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烟林缀斜阳。那些年背着我妈偷偷买的玩具，你买过哪个呢？会消失的墨水，谁能想到我小学3年级就玩这么高级的玩具？有一天，班里突然发出一声惨叫，这款墨水就在班里风靡起来了。坐在后面的男生会趁你不注意，在你衣服后面写字，或者直接把墨水泼你身上，太气人了。
如果是你被泼了墨水，你会泼回去吗？会的扣1，不会的扣2。好在这一款墨水颜色消失得很快，女生也开始大胆地玩起来。直到有一天，老师说谁再带这个墨水，就请家长来喝茶。从此墨水就消失了。膨胀恐龙，这个恐龙曾经是我的童年阴影。小时候就是因为它，让我和我弟被我妈骂了整整1个月。不过以前买的是这种小恐龙，因为老板说泡水能变得超级大，我们足足泡了1个月，最后恐龙都发霉了也没变大。这一次换了这种大的恐龙，能变大吗？过了1天，好像真的变大了。看来超级恐龙有希望重现地球，赶紧换个大盆，这样我的恐龙才能长得更快。第2天忘记拍了，直接来到第3天。看来泡澡真的有美容作用，皮肤变白了，摸起来也滑溜溜的，就是尾巴缺了一块。难道是半夜蟑螂给咬的吗？泡澡第4天，身体更加滑溜了，皮肤有点皱巴巴的，脚还一直哆嗦，是怎么回事？2000 years later， 整整泡了8天，恐龙已经不行了，口吐白沫，目光呆滞，只能全部捞走了。没想到恐龙出来后连站都站不了，虽然我救了你们，也不必行如此大礼吧。炸薯条机，小时候听见别人去市里吃肯德基，羡慕的口水都要流出来了，花6块钱给自己买一个炸薯条的。等我学会了，我就去卖薯条。看我这娴熟的手法，炸出来的薯条肯定很好吃，让你同桌尝一根。怎么了？气球直升飞机，买了2个气球飞机，差点就被我妈扔了。她问我干嘛给气球插根吸管，我跟她说这是气球飞机，吸管能让气球飞起来。她居然不信，现在就飞给她看。怎么没飞起来呢？重来。又下去了，一定是我打开的方式不对，再来一次肯定行。兄弟，我也救不了你了。仿真蛇，有人被这种仿真蛇吓过吗？小时候去表弟家玩，每次都被这种仿真蛇吓一跳。现在看来，这家伙真的一点攻击力都没有。小时候为什么会怕呢？弹射风筝，小时候拥有一个风筝或是一根钓鱼竿，就是村里最时髦的小孩。买不起风筝的，只能回家自己找竹签和报纸糊一个，糊了老半天，最后还飞不上去。花6块钱在小卖部买了一个弹射风筝，老板说不用风力，随便一弹就能飞30米远。那我肯定要换个空旷点的地方，反复试了很多次，连拐弯加起来也不超过10米。明天就让小卖部老板飞给我看。发光黏黏球，期末又要到了，我妈天天在我耳边念叨：赶紧去复习，期末给我考个前5名啊！只要进了前5，你暑假想去哪玩就去哪玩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她越说我压力越大。去小卖部买了2盒解压球，捏起来手感软软的，确实有点解压。球里面装有白色粉末液体，不知道是干嘛用的，试一下能不能粘墙，效果还算不错。晚上要是睡不着，还能躺在床上扔着扔着，你妈就会来喊你睡觉了。跳舞机器人，买了几个桌面机器人。我爸问我不好好写作业，是不是想要矮板子？我跟他说这个机器人很厉害的，把它后面的发条旋转一下，它就可以给我们表演跳舞。我爸说舞跳得很不错，但是能教你写作业吗？没收，写完再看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烟林缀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那些年背着我妈偷偷买的玩具，你买过哪个呢？抓石子，小时候想玩这个可不容易，要自己跑去外面的沙堆里找些形状大小差不多的石子，讲究点的人还会给石子再加工，把每颗都磨得一模一样。当年要是有这种现成的，我也不用天天往家里带石头，玩一局需要5颗石子。我在家里磨了1个月才好，我妈也骂了我1个月，她说我天天磨石头，长大是不是要去当磨刀师傅？
冰凉贴。每年一到夏天，小卖部就开始卖这玩意。我同桌说，天气太热，贴上它就能给自己降温。我这么怕热，肯定要多买几个。刚贴上的时候确实很凉，但是贴多一会就没感觉了。后来我就提前放进冰箱里，冰好再拿出来用。我妈差点就以为我发烧了。听班上的同学说，贴完不要丢掉，把它拿去泡水，就能做出解压的冰凉贴。泡了1个晚上，冰凉贴都卷成一条一条的，拿起来手感滑溜溜，捏起来像在捏果冻一样。这到底是啥呀？我还没弄明白，我妈就开始骂我了。我就知道你买的不是什么正经东西。恐龙波波球，隔壁的二狗子买了一只不明生物，他说这个叫吹不破的恐龙。这世上还有吹不破的恐龙吗？跟我妈要了3块钱，去小卖部买了一个，拉起来弹力确实很不错。你们说这恐龙真的吹不破吗？觉得这恐龙吹不破的小伙伴，请扣1；觉得能吹破的，请扣2。现在我们就来试一下。听说恐龙先生最近便秘，那肯定要来疏通一下。我的天，你这便秘也太严重了，吹老半天没有一点反应，严重怀疑这根吸管没有出气孔，只能自己改造一下。欧了，这一次肯定能把便秘治好。我吹，恐龙终于膨胀起来了。只是吹完的恐龙不仅脸歪了，连站都站不住。看来便秘还没治好，继续吹。难道这家伙真的吹不破？我嘴巴都要吹肿了，脑袋开始缺氧，再这么吹下去就得换恐龙给我做人工呼吸了。但是我不能放弃，拿出我的终极武器——打气筒。奇怪的是，这恐龙跟装死一样，一点反应都没有了。拔出来看一下，原来恐龙已经破了一个洞，明天就拿去打二狗子的脸。光遇草莓，最近压力实在太大了，跑去小卖部买了一颗光遇草莓。老板说这草莓不仅能解压，放在阳光底下晒还能变色。下课就跟我同桌去试一下，还没走到操场，这草莓就已经变色了，感觉才过了10几秒，草莓就变得红彤彤的。有人知道这是什么原理吗？降落伞，听说每个人都至少幻想过一次降落伞体验。小时候对降落伞真的非常痴迷，会用塑料袋剪出一个圆，再绑上绳子和橡皮擦，简易版降落伞就做好了，就是飞起来不太协调。花4块钱买了个降落伞，趁我妈不在赶紧试一下，效果好像还可以。下次小伙伴来找我玩，就用这个降落伞来传达碰面地点。磁力轨道陀螺，花8块钱买了一个轨道陀螺，我妈一看就生气了。我看你上辈子是陀螺生的吧？啊，天天买陀螺。都怪我同桌给我看了他哥玩陀螺的视频，实在是太炫酷了，我肯定要试一下。把陀螺吸在轨道上，轻轻晃动就能转起来。可是我都转了好几10圈了，这陀螺怎么就一直不亮呢？难道是我转的速度还不够它发电？大概尝试了800遍之后，它终于点亮了希望的陀螺，把灯关了，效果非常炫酷。有了它，以后停电都不怕了，随时随地都能手动发电。Nice。那些年背着我妈偷偷买的玩具，你买过哪个呢？捏面人，这就是我们小时候的解压神器。捏捏乐他爷爷捏面人，看起来平平无奇，捏起来非常解压。你让他笑，他绝对不敢哭，不用整容就能变成锥子脸，眼睛想变多大就变多大，简直就是变脸大师。小的时候一直很好奇，它里面装的是什么。直到有一次我不小心把它弄破了，我妈说这不就是气球加面粉吗？以后都不用花冤枉钱了，自己在家就能做。气球加面粉就能自制解压神器，觉得可行的扣1，觉得不可行的扣2。家里只有这种气球，拿一个试一下。感觉装面粉是个技术活，只能一点一点的装。你们说这么多面粉，捏面人是怎么装进去的呢？我才没装多久，气球已经满了，给它抖一抖，再甩一甩，
实在是装不下了，那就到此为止，给它打个结，画上漂亮的卡姿兰大眼睛就完成了。试完一下，不能说做的一模一样，只能说它跟捏面人毫无关系。翻花绳，读小学时课间最爱的游戏之一，随时随地只要有绳子就能跟小伙伴玩起来。据说花绳的造型来源于古老的宗教神话，高手甚至可以做出千百种翻法，我来来去去就只会这么几种。后来因为我总是把绳子弄丢，我妈都不让我买了，直接从旧麻袋抽出麻绳，让我自己做，要多少有多少。小礼炮这种东西通常是过年才会出现的，因为小时候看烟花是很奢侈的事，逢年过节小伙伴就会买这种小礼炮来玩，拉一下礼炮后面的绳子，就会炸出一团纸烟花。突然有一天，它就出现在班里，男生会趁你不注意，在你的身后拉响礼炮，魂都给吓没了。好在他们都去校长室喝茶了。弹射火机，去小卖部买了5只弹射火机，老板说这鸡套在手上就能发射，虽然它叫火机，但看起来半死不活的样子，把5个手指都套上火机，你就能拥有最火爆的火鸡美甲。赶紧来试试这鸡的威力。真没想到这鸡看起来弱弱的，弹射能力这么强悍，距离10米也能精准投射，就是这满墙的火鸡下不来了，我妈回家应该不会骂我吧。太阳能蜗牛，小时候一抓到蜗牛就特别兴奋，我弟会找个盒子养起来，每天供应新鲜的蔬菜，但是养着养着就消失了，花25块买了1只太阳能蜗牛，老板说这蜗牛只有晒太阳才能走，可是最近一直都在下雨，好不容易逮到太阳出来，赶紧来溜溜蜗牛，果然一晒太阳就开始走动，可是太阳只要弱一点，这家伙就赖着不走了。隔壁二狗子问我哪买的，先不告诉他，让他眼红死，烦死了！摔不烂的番茄。放学路过二狗子家，二狗子说他有一颗摔不烂的番茄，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跑去小卖部买了4颗，打开一看，这不就是捏捏乐吗？怎么可能摔不破呢？现在就来试验一下，我摔，我摔，我再摔。想不到这番茄还挺耐摔的，照这么摔下去，我是不是能变成铅球运动员了？大概摔了998,100下，这番茄终于吓尿了，现在就拿去给二狗子看。种水晶，小时候经常刨沙堆，就是为了找到遗落人间的水晶。小卖部老板说，现在水晶可以自己种出来，1包白色粉末，1个量杯，1根雪糕棒，1颗白色石头，1包不明粉末。老板说是色素，现在就开始种水晶，倒入80毫升的水，加入所有的粉末，来一点点色素，用木棍给它充分搅拌，一直到所有粉末都溶解，拿出白色晶盒，轻轻放进溶液底部。接下来就是慢慢等待。第1天，溶液变清澈了，里面还有很多小气泡。第3天，看起来似乎长了那么一点点。第5天，看起来没啥变化，但是杯口长了一圈白色的东西。说明书说要把它清理掉，不然会影响水晶生长。又过了好几天，我的紫水晶还是没出现。你们说这水晶到底能种出来吗？15天过去了，来看看水晶长得如何。说明书说15天就能长出来的。看了一下，我的水晶是不是被偷了？把杯子里的水倒出来找一找，除了一堆粉末，一颗水晶的影子都没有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烟林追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那些年背着我妈偷偷买的玩具，你买过吗？天线宝宝音乐盲盒，这盲盒一拿上来，我妈就给了我一个白眼。谁长这么大了还玩天线宝宝呀？那天线宝宝是给吃奶的娃娃看的。我妈根本不懂，天线宝宝就是我的童年回忆。
它对吃奶的娃娃来说太幼稚了，但是对于现在的我来说就刚刚好。老板说了，一整盒可以大概率拆出隐藏款黄金天线宝宝。哇！长这么大了，我还没见过黄金天线宝宝长啥样。今天必须欧皇附体。先拆第一个，是热舞拉拉。拉拉穿了一个小粉裙，黄配粉相当稳，左边是消音键，右边是开关。长按之后，拉拉就开始热舞 solo 了。你看她这套熟练的舞蹈动作，没有10年的功夫绝对练不来。第二个是热舞小波，小波跳的是自创的打气机械舞，小手晃一晃，烦恼减一半。我是街舞，没你我不看。这一次是热舞丁丁。丁丁这小粉裙一看就是管拉拉借的，我看你俩不如一起组合出道，名字都替你们想好了，就叫粉红天宝。迪西来了，一身荧光绿加奶牛小短裙，配上这动感的小舞姿，我只想送你一首《苍茫的天涯是我的爱》。第5个是小波。小波换上了花马甲，拿出2颗玉球，开始当啦啦队。你看这小手甩得太给劲了，下次擦玻璃一定喊上你，绝对能把玻璃擦得闪闪发亮。拉拉又来了，拉拉换上了幸运纸尿裤，拿起小喇叭就开始吹。是迪西，迪西换上了奶牛马甲，准备亮出自己的杀手锏沙锤舞。对准穴位就是一顿沙锤大宝剑，舞跳完了腰也不酸了。最后一个是丁丁，丁丁穿着纸尿裤，拿出2根火腿肠就开始喊口号。欢乐制造机，俗话说得好，没有什么烦恼是盲盒解决不了的。如果有，那就再来一盒欢乐制造机。多年不见，天线宝宝不光学会了劲舞，连欢乐都学会自己创造了。到底是怎么创造的呢？看我左手、右手一个慢动作。叮叮叮叮，迪西啦啦，小波天线宝宝，天线宝宝说你好。快看，圆滚滚的大肚腩里装满了欢乐彩虹豆，摇一摇，跳一跳，还能变脸，你要不要？